我们最主要的困惑就是他身高和体重这句话，对，因为已经5岁5个月了，身高才有104厘米，18公斤。对，哦，那是比较小哈。然后去年的4月底，他那个支原体感染了嘛，感染之后就是一直就是运动型咳嗽，然后持续了有这么大半年，一直在做雾化，做了2个月了。做的雾化2个月，我就不建议做那么多雾化哦。一般雾化一次小朋友3到5天也就差不多了，毕竟是激素嘛哈。然后你那个反复咳嗽、反复呼吸道感染也会影响他生长发育。所以就想找您一块把它调理一下。吃点中药可以，咱们这次先给你一个调你的呼吸道感染，然后同时也会调理你的脾的硬化。可以。